啊，学习成绩目前看到是这四个平均，我觉得好像太简单了。像你们那个成绩的计算，有的时候我还要用一些不同的公式，像比如说第一次、第二次、第三次，可能各占，因为有四次嘛，可能占的比率也许，这个什么，也许平常成绩占假设百分之，假设多少？假设40好了，然后呢，这个各占百分之20。如果我的成绩是这样，比例上哦，如果我这20 20 20啊，这个的话就是占40的话，但你结果就不对啦。好，所以如果你有个比例，有没有百分之多少的话，那你算法当然就不能用 average 了。那怎么办呢？好，啊，这个时候的话，你可能就是要想用其他方法可以解出啦。所以这个当然，请各位可以试做一下哦。那个成绩的话，也许这边你可以在这个成绩后面，或者你会发现它这个因为是跨了一行，有没有？好，哦，啊，下面也许你可以再把它加一个20%好了，好，哦，类似像这样20%哦，20%，然后这个20，这个也20，这20啊，这个的话是40，所以如果说假如啊，哦，这个当然你们也可以想想看啊，如果你要让它换到下一行，你会发现这个地方 enter 哈，哦。它这个地方会变成像这样子，啊，你想说，哎，这个地方为什么可以自动换行？有没有？啊，特别说这也顺便讲一下哦，如果在 Excel 里面换行，你不是说这边按个 Enter 就好了 ，Enter 它不会帮你换行，你要在这边如果 40% 要换到下一行哦，记得哦，你 Enter 还必须多按一个按钮，就是那个 Alt 有没有？如果你要让它强制在 40% 的地方换行哦，就 Alt 加 Enter。它才会换到下一行哦，打勾，哎，有没有这样 OK 哦？好，哦，所以顺便补充一下啦啊，你这个我想你们等一下自己想想看，如果说我今天这个20，啊这个20 20啊这个40的话，学习成绩当然就不是这个了，好，哦，也许你可以再把这个学习这个成绩总表哦，把它复制一个，那复制的话你可以拖拉加 Ctrl 键。这边的话呢，哈，也许你可以再加上那个，这边的话呢，哈，也许可以再加上那个比例好了，哈，这个也许加一个，比如说我今天的成绩再加上一个比例好了，哦，那这个比例的话就是我上面看到的20 20 20 40，那成绩当然就不是这样哦，那这个怎么做？其实就不是用，哎，这边刚刚的 average 这么简单。哦，也许可以想想看呢，啊。当然方法哦很多，当然我也希望是用最简单的方法。好 ，OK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说哈，哦，我们再来看那个图的部分。哎，题目里面要我们做什么呢？就是做那个趋势图哈，哦，所以你可以看一下，就是这个，把字放大一下啦，哦，你也自己可以放大一下。那它要我们做什么呢？I2 到 I31 栏位，把这些做成图表，然后呢？他说要套用什么呢？走势图的样式第六个，然后呢，标示高点跟最终点，大概这啊，那怎么做？基本上先，一，如果你要做这几个成绩的走势图的话，请你先把它选起来。他把图放在这边，好，你先选前面的资料。二，到插入这个面板里面哈，找一下。因为它要是直条图，所以请你找到这个有没有走势图里面的直条图 ，OK 哈，这个地方它功能可能要熟悉了，因为其实像一般工作里面你找得到功能，你就可以做得出来哦。啊，像证照考试也是一样，它反正就考你熟不熟这些功能。好，哦，那当然第一个我们就是找到走势图里面，先把这些选起来，找到直条图。然后呢，它自动会怎么样？把资料范围，因为刚刚我已经先选起来了，所以它会自动帮我把这个范围的资料帮我直接放到这边来。那如果说呢，你刚刚忘了选没关系，你可以怎么样？再补选也可以啦，反正这个选不选的动作呢，它没有强制规定。那位置范围意思说你要把那个走势图放在哪个位置啊？那我就把它放这个位置 ，OK。他就知道说，哦，把这边的资料做完一个图放在这边，按个确定就可以了。那你会发现呢，走势图就出来了。但是呢，哎，走势图出来，可是这个图哈，它会有一个预设的效果。
并不是我们要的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题目要我们说，哎，换一个样式。那可是问题，他跟我讲说什么彩色样式，什么锦六，到底是哪一个才对呢？那这边的话哦，其实哦，你这个箭头点下去的话，它会出现什么？你只要把游标停在每一个上方了，它都会显示啦，有没有什么辐射什么什么之类的啊？实际上呢，它要的效果就这个啦，哦，等于是在那个走势图里面的右下角这一个，哦，啊，其实就锦六点一下，好，啊，再来的话哈，它要标示什么最高点跟那个最终啊？其实最高点哈，其实就这个高点，有没有成绩最高的，它就帮你把它标起来，最后那个就最终点就是最后点，哦，把最后这个，所以你会发现打这个勾哈，它这个颜色变了。打这个勾呢，哎，这个颜色变了。那其他的效果怎么做呢？其他效果就把它点两下就可以了。哎，我记得好像不能咔咔，这个好像不支援。所以怎么办呢？你就向下填满，它只可以向下拉哦。哦，所以这个图的部分呢，它不支援跟刚刚一样是那个点两下，哦，所以之前有同学这边点两下没效果，所以只能够向下把它啊拖拉就完成我们的这个走势图的部分哦。所以这个部分我想请各位试一下啦。啊，当然如果说你觉得直条图不 OK 啊，其实你也可以什么改成直条图，什么输赢分析等等啊，还有这边很多相关的图啊，也许这些你可以把它熟悉一下。我觉得这些图啊都非常的棒啊，因为将来如果你可以把数字变成图，其实让人家看啊，我想直觉还是会想要先直接看图就好了，哦，所以请各位先试着把比例部分这个延伸的题目，我刚刚是 Ctrl 键按住再拖拉，就是等于是复制一个工作表，把刚刚的工作表，哦，改一下，也许这边是假设这边是20，哦，这边也是20，然后这边也是20，哦，以此类推，然后呢总 total 呢就变成是也是100了，哦，那像有的时候成绩如果大家都不好，有时候可能，哦，甚至有些什么，我干脆就把它改什么25 25 25 40。像上个学期哦，我就大家普遍同学的成绩哦，如果用一般性的计算哦，可能会有一半的同学不及格哦，所以我就用了加分的方式啦，就等于是把总成绩加在一起哦，会超过100分哦，不过等于是帮大家加分啦，但是又会遇到一个问题。总 total 可能超过100分，但是你不可能说你成绩输入就超过100分怎么办？好，所以还要做一个逻辑判断。如果他比例算完之后呢，会超过100分的话，那我就干脆给他100分。哦，不过好像给100分有点夸张。后来我干脆把它改99分。啊，所以当然这个地方都是一个逻辑的判断啦。如果你用人工来算的话，可能很浪费时间。尤其是你们人数众多的话，像有些班级有的甚至多到70 80位同学，那如果这样成绩算下来的话，会花到非常多。如果你会用 Excel 来算的话，相对的简单多了，所以这个是延伸性练习题，那就不能用这个公式。但如果不用这个公式的话，要怎么做？也许这个可以想想看。第二的话呢，就是把那个趋势图试着做做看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。